一开始我们来关注的是呢，大陆解放军才刚结束联合利剑2024A环台军演。美国总统拜登25号出席西点军校的毕业典礼时，并且也来发表演说。那么呢，他说美国坚定维护台海和平稳定，并且强调美国愿意在需要的时候呢，使用武力来保护国家、盟友以及核心利益。这是拜登呢，从2021年上任之后，至少第五次的公开发出了出兵保台这样相关的呼吁。好，近年呢，中国三次的对台来针对性的军演都是跟美方有关。那么这一次为期2天的联合利剑2024A 军演，当然是对赖清德总统的就职演说来表达不满。赖清德的就职演说内容呢，不论美方是否有事前知情，现在都已经不是重点了。中共呢，借着这一次的演习来观察美方的反应。那么拜登呢，在西点军校的谈话也让中共找到了答案，但是台湾必须要谨慎，拜登谈话呢可能会让民进党错估了情势，反而是助长两岸的军事升温。好，我们继续看到的是呢，第九次中日韩领导人会议在昨天跟今天在韩国首尔来举行。那么中国国务院的总理李强呢，昨天下午分别跟韩国的总统尹锡悦、日本首相岸田文雄来举行双边会谈，中韩商定了新设外交部门高级别战略对话，并且重启自贸协定 FTA 第二阶段的谈判。那么中日呢也会适时的召开新一轮的经济高层对话、高级别人文交流磋商机制的会议。